老弟，快起来吧！哎呀，今天咋这么冷啊，哥？凉飕飕的。外头又下暴风雪了。又下了？哎呀，我感觉比昨天还大呢。哎呀，快起来吧！哎呀，我脸感觉冻坏了，那么冷，痒痒了都。哇，今天这么冷。真冷，抓一下。太冷了，哥。那雪屋马上快整完了。整完了？今天风大，我怕它把那个我之前的墙没坚固，怕它给刮倒了，给我弄来弄。雪真大，我看我这一面墙都盖上了。挖出来一个得有到我这块这么深，全盖上了。下次咱们整一个大一点的厕所吧，哥。有现在这个厕所有点太小了。没事儿，现在雪下这么大，天天下，咱现在最不缺的就是雪。这天这日子是不好过。大雪封路了，哥。你说不吃蔬菜，吃肉呗，肉有的是。你哪能受得了这些？你二哥天天张罗吃蔬菜，哎，也出不去呀，现在雪太大了。我昨天开车出了一下，也就走了能有10米，走不动去了。而且车打不着，我打了1个多小时，